异世界舅舅终于更新主线了，本期内容承接上话，企图当场撮合夏利欧奥托姆的精灵把现场气氛搞得异常尴尬，夏利欧落寞地走在前面，舅舅则打开了奥托姆的记忆投影，与精灵边走边看他们两个的相遇回忆。当时的夏利欧身受重伤，浑身是血地倒在地上，看到这一幕的奥托姆打算使用恢复魔法帮助他，但却遭到夏利欧的拒绝。请不要管我，能帮到其他人就足够了，我已经满足了。夏利欧奄奄一息地说着，奥托姆闻言也立刻放弃治疗，直接伸手去拿夏利欧的头饰，还边摘边说这玩意儿好像很值钱，既然你要死了，那我就带走了。此举似乎激怒了夏利欧，只见夏利欧突然伸出长着鳞片的手，而后瞬间变为龙爪，紧紧攥着奥托姆手腕。与此同时，一阵圣光突然闪过，夏利欧的伤势当即痊愈，奥托姆的手腕却留下了血淋淋的爪印。在投影中看到这一幕的舅舅、精灵和奥托姆立刻陷入了沉默。奥托姆哥，调整进度条快。Thank you.
舅舅一边推精灵的屁股，一边催促，此举让精灵顿时慌了手脚，语无伦次地说着知道了，不要贴那么近。但眼见骷髅步步逼近的舅舅同样手忙脚乱，非但没有停手，更是慌张地贴向精灵，还边拍打精灵边催促他快走。又疼又羞的精灵急得眼泪直流，委屈地抱怨着舅舅的无理行为，但失魂落魄的舅舅显然一句话都没听进去。随着骷髅的步步逼近，下手也越来越重，打得精灵满屁股红印啊啊直叫。好在夏利欧和奥托姆终于爬出了通道，精灵和舅舅才终于在不同的地狱中解脱了出来。而最后顺着光亮爬出幽黑隧道的骷髅怪所面对的是更为恐怖的地狱。就这样，骷髅怪在四个怨念集合体的围剿下灰飞烟灭，四人疲惫地休息着，精灵和舅舅仍是惊魂未定的状态。投影外的舅舅也表示，虽然自己经常遭到围攻，但被夹在中间的经历只是第一次。短暂的休息结束后，四人再次开始行动。走在前面的夏利欧和奥托姆依旧一脸沮丧，一言不发。舅舅则主动哄起了精灵，为自己刚刚的行为道歉，还说这种前后夹击的陷阱让他产生了阴影，问精灵的腰还好吗。精灵则再次进入了傲娇状态，哼，疼，疼死了，都怪胆小兽人，赎罪什么的你自己想去吧。见精灵依旧不依不饶，舅舅陷入了苦恼，伸出手似乎想帮精灵揉揉腰，却不料此举直接令精灵原地炸毛。你要在这种地方干什么？他们两个都看着呢，你要干什么？笨蛋，变态，淫乱丑兽人。精灵涨红脸颊，一巴掌拍开舅舅的手疯狂输出，舅舅也只好卑微地问他要不要帮他涂创伤膏，结果又差点拽下精灵的裤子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他们两个的尴尬换来了夏利欧和奥托姆的和谐。本来不知道该聊些什么的二人，此时正一边窃窃私语一边偷笑，悄悄吐槽舅舅和精灵是两个怪人。看到这一幕的静文和藤宫十分欣慰，但投影前的舅舅却露出了耐人寻味的表情，随后告诉藤宫静文，这之后的探索十分顺利。四人没有与任何骷髅战斗，便来到了最底层地下十层，并在一个地宫中发现了一个王座，上面是一把十分眼熟的剑和被剑刺穿胸膛的骷髅。